联系过了吗？在这个节目之前嘛？对对对。我们因为我跟美丽本来就会有 podcast， 所以固定会见面啦。对，就可能会聊一下最近有没有训练或干嘛的。那跟大哥确实是节目开始之后才比较有联络这样。怎么样？第一印象跟认识之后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吗？其实蛮差不多的，但就是我发现大哥是一个很乐于分享的人，这一点我没有想过，对，不是说他本来不像，就是我没有想过他是，就比如说我问他吉他的事情，他很愿意教，然后或者是书本的内容或什么，他其实都很愿意，就算我们在走路很累，在喘，他还是会一直跟我讲一些他收获的东西，这样，对。对他真的很愿意，还教他走路，他教我走路，要教。走路要教，就是因为我会从背后看他走路，他脚跟他的整体就是有点太不协调，那个有一个坏习惯，有一些小坏习惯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如果跟他讲一下，他调整一下，应该会比较好走，毕竟我们要走这么远的。没错。然后在他教完我走，就是贯彻了他的东西，就是一直反复练习，因为每天都要走，反复练习之后。我成为一个很会走路的新人类。因为这个朝圣之路应该蛮辛苦的，你们每一次去都要路很久嘛。那这个过程中有没有谁先体力不支的，是不是受不了？所以广州应该是体力比较最好的，对。那两位，其实都不算有体力不支，但是因为就是要分配大家休息的时间嘛，所以。就当然嘴巴上会真的对受不了，然后就是因为我们各自走各自啊，所以还是会真的走不动的时候会自己找地方坐下来休息一下这样子，对，但没有到体力没有办法的时候，我们都还是有完成每一天的目标这样。而且我觉得我们很强的是，到后面甚至我们开始跑步了。剩最后几段的时候，我们路上不是一直狂跑，就连工作同仁也跟着我们一起狂跑，大家都有进步，大家都很强。对。那有受伤吗？比如说走太久啊，起水泡之类的。我脚起水泡，然后我现在脚指甲现在没有的，全部没有，没有，我全部没有，全部没有。我是受酷刑，是半夜遇到一些东西吧？贞子也没有，因为所以我们晚上去拔它，不要再打呼了。对，就是半夜的时候我会打呼，然后他们会拔我指甲，但也只能拔10天而已。我们有28天，一天就拔完。所以有几根指头没有指甲？没有，就一根啊，脚的大拇指，因为都起水泡一定会有，然后大拇指 OK， 然后我现在 OK 回来之后，因为它会跑起来啊。它会肿起来，然后所以那个指甲已经掀起来，我自己把它拔掉了。左脚右脚。右脚。是，对，那这是医疗线的。左脚右脚。过程中有没有人偷懒？一定是我最偷懒啊！其实没有办法偷懒，说实在的，因为我们也不可能背他走，或者是他叫谁背谁他走，这没有办法。而且都是坐车就3个一起坐。对啊，我们3个走的路是一样远，一样多的。对，只有时间的问题而已，时长的问题。我觉得我们可以是全剧组，我们3个走最多。对啊，对，一定的。我们就是去走路的嘛。没有，可能有人觉得摄影师也跟我们走一样多，可是摄影师有时候可是摄影师要拉来拉去，目标是拍我们。对。你们一天最长记录是走多久啊？快30啊，40有40吧，40公里，40多。我没有走到这么多，我都没有去，40多，花几个小时？15、16个，40多算1个小时4、5公里好了，一个就十几公里，10小时。因为爬山会花比较长时间，所以第一天虽然只有20几公里，但我们也是走了12小时。对，没错。就是在走的过程中就是比你们想象的还要累。那是当然。那有想要放弃吗？我是第一天就发现好像真的不行，因为就应该说第一天走完，隔天起床的时候，我觉得要确定可以走，因为我觉得全身骨头都要散掉了。可能就是不习惯用到这么多肌肉，然后用这么久，所以髋关节啊、大腿、小腿、脚底板全部都在痛，手也在痛，因为手有拿那个登山杖，可能也用力过度什么的，我就觉得今天应该走不了。可是
大哥说出发走一走，身体暖起来就好了，就还是对痛也得走啊。我一直想放弃，我沿路一直想放弃，但是我就往回看的时候想说。没有人要走回去，还要走更远。算了，往前走，往前面还有人可以追得到。算了，对，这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。回程更远。那你打电话跟老婆说，哦，很后悔啊，早知道不接啦。我第一天的时候，其实我边走的时候，因为第一天走霹雳牛实在太累，我有边沿途视讯跟我老婆讲电话。对他只要累，他就会戴上耳机，就听音乐，或者是跟我老婆讲电话。因为有个人可以跟我聊，我边聊天边走路，我会忘记我在走路，我就会进入就是聊天模式。对，这个样子。这样不会更喘吗？其实还好，走路不会到那么喘了。对，爬山没办法啦，就是上坡的话，当然就没办法讲话。还是老婆觉得很麻烦。老婆其实就说：“你是不是又累？打过去，你是不是又累了？你把我当工具人，你不要每天都打来好不好？你是把我当工具人是不是？你出国可不可以休息一下？都可以不用看到你那么久了，真爽。”不过这个路途当中啊，如果想要有一些生理需求，可能想要上厕所或者是想要洗澡这种，应该要怎么解决啊？都有庇护所，庇护所就是庇护所可以洗澡啦，可以洗澡。对，庇护所是难民。没有，它比较像朝圣者，比较像当兵的那一种通铺。这个有收进去吗？没有，因为他以前好像确实是叫庇护所的原因是给朝圣者啊。对，然后所以他后来就规划成比较像就是上下铺很多个人这样。当兵的大寝那一种啊。对。真的像当兵。对，就是洗澡要排队这样，上厕所要排队。按说打呼嘛，然后有牙，那你有没有就是把他们摇醒啊，还是给他一拳？他很贴心，没有，他拔我指甲。没有，我就是隔天会走，带他们走很快的。对，用速度报复啦。真的我都没有想过，你城府很深原来是这样。你说要跑起来，是不是那天没睡好？想不到三金歌王的城府这么深，夸没出来哦，谁办？我们平常在练体能嘛，在因应这个旅程。没有，都没有。但我平常本来就很常走路。他喜欢走路，他喜欢从你上次说从台北车站直接走到大稻埕，还是从哪里东区走到大稻埕？你印象最深，你最常在台北了。对，他有走回家过，但是他没事就会要走到大稻埕这样。对，走到大稻埕喝排骨汤。对，差不多。所以其实这段路对我来讲不算真的很累，我觉得累的就像是我刚刚在那片花里面讲，我觉得反而因为我是很居家的人，所以我觉得跟团队然后朝夕相处一个月其实是非常耗能。他们两个都是，反而这个是比较累的部分。对，他们两个比较爱自己。更爱自己，不是充电的方式。对，比如说你像美丽，就是他要出去 hang out，他才可以充电。那我们比较内向人，我们可能要在家看书啊、听音乐，我们才可以有点自己的时间啊。所以等于我们在外面的时候，我们是一直处于耗电的状态。对，他们正在耗电。那因为人在西班牙，你又不可能跟团队说，我现在可不可以给我2个小时独处？不可能。对，休息的时候，3位有没有可能聊什么音乐创作什么的？你说在西班牙的时候吗？还是多少还是闲聊，对，闲聊还是会。那有艳遇吗？西班牙艳遇？对啊，就是其他的朝圣者也是。西班牙女生都很漂亮。我们确实有认识很多男男女女的朋友们，这样对，但不是那一种，就比较是大家一起奋斗的那种感觉，同一个目标，同一个终点。对，因为我们后面越来越常遇到朝圣，就是相同的朝圣者，对，所以晚上就会一起去喝酒、聊天，干嘛的，就越来越熟。对，但是没有艳遇。他们知道你们的艺人身份吗？他在国外很好用，因为他有演那个小美人鱼的配音啊。对，塞巴斯汀，所以大家都说你是台湾的塞巴斯汀这样，然后他就在那边唱安德的心，对，就是用它来当我们的社交的武器这样子。没关系，我很喜欢。对，所以你们没有什么摩擦之类的都不会。摩擦哦，这个是哪一种摩擦？你说我们不要，他直接说不要，比较激烈的也没有了。比较有啦，我就是我有骚当啦，这样算激烈摩擦吗？这样很激烈了吧？我们彼此好像
倒还好，不会没有吵架，真的没有吵架，就只有我一直在该，然后他们就说好了啦，不要闹了，走了啦。我就想好，对不起，就走掉。那你烧当谁帮你擦药？啊，其实当在前面，他就开视讯叫老婆帮他擦，叫老婆帮我擦，什么意思？是叫功夫吗？就是老婆吹这样，不会啦，我就自己处理啦。哎，我不知道你有烧裆哎，重点是我不知道他会这样问。他说你烧汤怎么处理？我有手哦，我是一个有手的人。对，烧汤就自己处理。对，你们3个私下相处，广州也是这么安静吗？意见很你们现在走吗？没有，再更自在一点啊，就是他自在的方式就是他会有话的时候才会讲，对，是吧？应该没有。对他就不是这样，他就是他怕空拍，他不能他怕空拍，所以他就会一直讲话这样。对，我也可以。其实私下他们2个是蛮热闹的啦。对我真的算相对就是在旁边看笑话的人。没有觉得吵到一个程度没事，对啊，这样有吗？有，就是他打呼的时候，我有时候在我们走的时候，然后因为我们其实团队很多人，但是其实平均来讲，这整条朝圣之路其实大家参者都蛮安静的，而且很多是一个人走，所以有时候我们拍摄的过程中有点稍微喧哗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说，大家那个音量控制一下。哦，对，他会风纪股长，分贝控制的。对。可是打呼的话，其实真的会蛮困扰的。其实他平常的打呼通常是有频率的，就在拍子上的那种就还好。可是他顺便创作的，不是，就是你会习惯一直听到一个频率固定的，可是他有时候会对啊，然后或是还会有样，就是会突然有可爱。我会样，你有时候会这样真的假的？你会可爱一下，那么可爱，然后突然对，这种就是你会一直被他弄醒。我现在在被记者访，不是在录 podcast。但是你真的是这样啊！那一次我跟广仲一起起来拿耳机，就是因为你的节拍不固定。那天，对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前辈们。对，就有点窒息式，会担心他，可是又知道他睡得很好，所以就会。你们下次可以叫我，因为我睡回去很快。我们叫你，然后说什么？你等下再睡。我说那我先去厕所蹲一下，你们赶快睡，我再赶快进来就好。但其实美丽她蛮贴心，因为她会知道她打呼很大声，所以她会有时候半夜她会用棉被把自己头盖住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举得其实蛮贴心的。对，他就是很怕热的人。省得你们还要拿枕头闷。对，就是或是把他指甲。在你们处理我之前，我先自己处理自己。对啊。广东都没有什么奇妙的地方吗？比如说这边会磨牙，那边会打呼，那你有什么特别的？睡觉他会睡不着。我就是走路走很快。打呼磨牙走很快。睡觉一直醒。其实一路上我都睡得非常不好。对他就是一直醒。所以我最后就发烧了，我有3、4天是发烧，对他真的有发高烧，重点是他发高烧还走很快，就是赶快走到他就可以先赶快休息。对，那天的目标是这样。对。当地有医生可以看吗？没有，所以是刚好团队有人有那个抗生素，然后他有带维他命啊什么的，就狂吃、狂喝水、狂睡觉。差一点就归去来兮，对，差一点就直接对不对？告别在西班牙，烧到几度知道吗？40度左右。而且他其实蛮逞强的，就是我们走到一个点，他说流点汗好像好了，然后我们可能就到了点吃东西，然后他又开始烧，他又烧，然后因为我们有乘车券嘛。他们就问我说：“你这样要不然我们就今天就坐车？”对啊。可是我就觉得都到这边了，对。然后体能好像还可以，所以就还是硬走。他就一直说他 OK， 他 OK。所以我们最后才有一张啊，没有用到。对，我超生气的。他一说如果没关系还可以继续走的时候，我心里千百个恨。他那次跟我说：“好不容易都发烧可以坐车，你还不坐？”对啊，我说干嘛这样玩自己啊？其实是玩我们。这样听起来好像李玉玺特别强壮。强壮吗？对啊，你好像什么伤都没有。我也是有身体的肌肉部分有受伤啦，就是走路走不太，就是很酸很痛这样子。然后我比较多的问题是，我会突然就整个晚上没睡。
所以我也会观察到大哥会一直醒来，也是因为这样，就是因为我就是完全的失眠，我就只好就在那边滑手机啊，听音乐啊，听 podcast。在日本的时候，对，你不在，你没有打呼。我没有打呼，因为知道你会打呼，所以那一次是我们2个一间，你自己去别间。哦，是哪一天啊？我忘了。在日本的时候，对，但所以他也有注意到我一直醒来，然后我还要注意到我手机光不能照到他，因为我只要不小心可能翻个身，光亮到他一下，他就会醒来。他就是超级无敌浅眠的人，棉被动一下他也会醒。对，脑神经衰弱。那我是脑神经大条你没有脑神经？我没有吗？哦，不是，原本你不知道，我现在讲我知道。对，所以我就是会突然性的完全失眠这样。那隔天还是要走，那就是照走这样。他的问题好恐怖，很像爆笑悲剧王，就是一定要受伤。对，说你脚有受伤哦，你有感冒，你有什么？你有什么？你有手断脚断吗？脱臼节目脱臼什么都没有，那你走开。开玩笑的，怎么可能真的这样说？真的蛮吵。你被记者说吵到底走了多少国家啊？法国、西班牙、日本。对，我们就是从法国走到西班牙啦，然后日本是它有一条单独一条，对，另一个朝圣之路，其实是走2个路线这样子。不敢讲话了，不敢讲话了。对，你当然你要记得呼吸哦。王总，那个刘德华明天一天唱2场，那你之前你自己也有过1天2场，那时候你说你就快往生了，你有没有给刘德华什么建议？那你对他一天给刘德华建议，或者是你对他1天唱2场，你有没有什么看法？我非常相信他一定可以做到，就是他是我们前辈，所以他拥有的那个武功心法一定是比我们强非常多，所以完全不担心而且我甚至好像会去看因为我包包好像有票，所以我有买了，对，所以非常期待。有一些有关心一下重量级的佳宁跟李吗？最近的感情状态。因为毕竟是朋友。对，会想到会被问这个，关心就是其实一直都有偶尔会联络一下啦，对，但是对于感情这件事情，那是他们的事情，我就比较不会多问什么这样子。那有看到佳宁最近好像有一点被延上，就是好像说他有一些比较觉得对不寻常的地方。你自己眼中的佳宁应该是长什么样子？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很单纯，然后愿意分享的人。当然，我还不知道他这个新的频道是要做什么的啦。对，那他应该有他的想法啦。对，我没有特别去询问关于这件事情他的状态，这样。所以你有看过那影片？时间快差不多。有。再麻烦记者再把握一点时间，我们。那广东你自己之前蛮关心一些身心灵的议题，你有没有给大家建议？如果你想要就是大家想要接触身心灵课程的话，你觉得要怎么样去选择呢？还是你来当教主？没有。身心灵课程啊？对，就是怎么样？如果想要上这类的课程，你有什么建议？因为我没有上过身心的课程。你之前是太极啊，或者是一些就是比较中国类、东方类的。因为我都是比如说自己看书，然后可能书中会有些指引，然后我就自己会在家里临床实验这样。所以，像是我觉得看书不错，看书永远都是，它不会有伤害，书里面不会突然跑出一个人这样。书也不会叫你付钱。买书要钱，书要钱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谢谢。